哦，迄阵啊，以前啊，从恁拢无来，遮拢冷冷。哦，是啊、哦。讲到靠地，乌多巴安尼徛咧船。嘿。小哥，怎么卖？什么东西？小哥，怎么卖？恭喜小哥！哎，这个你要几颗？一百块了，一百块了。这里是，这土沙煮好了，三月。哎，我要多少？一百块就好了。这弄啊，这弄多一点呢、啊。好。哎，不是，我要这边，你看错了，不要。谢谢啊。再弄，弄到满呐。好，一百。再来了。不要了，快点啦！你还不乖啊？我不乖的。跟你讲，你这像我阿妈咧搞烂地了，你都卖。还搁一百咧？一百块，多厉害啊！哇哥咧，哇哥咧，这里这里第一场是三月了。去年三月。今年啊。差不多快一年了。对啊，只是三月的时候，那时候有啊有人。好了。再来两包了，两百了。尾鱼糖有尾鱼糖。可以找。虾仁。这个肠是老爸的肠对吗？没有，是谁的肠？就是他们两个会去调说。还有什么？目前的配置应该在哪边？因为他老爸，老爸最近礼拜二在斗六有开场，所以礼拜五他老爸就。虾仁来两百块。没有要做。两百块。恁第一动作，阮爸今日要去何必做？爱猜何必啊？啊？阮弟刚好猜何必？去甲阿健斗上啊！我讲，阮弟刚好猜何必？哦。我讲，伊下是即摆拜五拢阿健做啊，阮阿健去做，阮爸会去遐斗用啊，啊，毋是阮爸的主场。哎，伊讲，好了。啊？没有，我要拿去煮啊！我这些要捞起来去煮啊！多少啊？三百块了。就前面金黄瓜。不要。我你都买过吧？你还无人要买啊？要不要？好了。如果你还是好。这种现在拢杀爆。我唔杀爆诶。无啦。你无啦，无查某要缀伊啊！讲伊正话，你看直播你是做咩啦？你讲哦，是两波钱哦，啊对啦，呼叫成龙中，波钱里头吼，无，听讲你五毛了，我听哦，六三百条。竹梅枣、栗尾枣、米会枣、赤红枣、有帮牛吗？等等到，有一场应该不用帮牛，我们拿就好了。这个时间点应该不用留，就直接来拿就好了。嗯，对，非常。好，回去啊。好了。他回去收猪了，拜拜。我。要找你的留言都找不到了，找我的留言，留言都找不到。我代志要讲，伊找无伊的留言。找无伊。三百块你要不要？哎。我可乐果。对啊。他。看他有没有在脸书啊。要边个讲，我不如较边好你了。卡边我哩买三百，卡遐买三百，你就搞讲你点。你说要一点好。我怎么会太难的呢？你莫恶出来，是喏。哎，我提三百，等你个提好无？包起咪客来得。好了。老俊早，我弟上来了哈。今天话我弟收起。一一早，一是一斤。哈哈哈哈哈。你我提三百，你莫恶啦。小枣现在都要记你们 YouTube 的账号是脸书的哪个账号？快点！
定时的，拢无停过，这是我。叫什么？搁要食啥？搁人要虾吗？虾吗？300块。真的有冷，我是店长。哎，各位食啥？我卡起恩养打。我要食啥物物件哦？哇，好嘞！啊，这鲑鱼干啦，要食鲑鱼嘞，鲑鱼这水的500块，要一袋、两袋、三袋，这四袋500了，智利鲑鱼500块，有人爱不啦？紧的啦，恁这几个啊尔。你也要赶，大家拢换出来，两个人加起来500块。这地过来500块，五地500，500鲑鱼，鲑鱼卖，鲑鱼卖，还是要鳕鱼、鳝鱼、鳝鱼也卖。啊，我今日搁再10箱来。哦。哎，烤了么鱼肉咯？没有羊肉卤。接下来鳕鱼头刀咯，这水的。这有两个，这等于清蒸又大个，这个卖500啊，卖500，大个啊，这规地拢1800，无骨无刺，都没有骨头，没有刺啊，这有两个，来啦，我招两个人，一箱10斤重，我招两个，两个客人，两个客人，这有两个，多少？多少？500块好不好？来来来。对对的，是啊，就是头刀肉啊，一只鱼怎么可能都是大块的，对不对？哎，现在两个人平均了，300了，哎呀，300块了，300，哇，再300块，来，来，够人爱不？真够人爱不啊？来来。300块尔，等于用这个吃清蒸就很好吃了。这个鳝鱼头刀吧是鳝鱼内底上油一块啊，肉上油的啊。鳝鱼要分等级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我好加这三条，好不好？穿落来500几块啊。好舒服。这啊油这箱拢够。可以换啦，那换着啦，运气运气，大家拢差不多啦，重量拢同同款啦。来个现在300块，个姐，300。啊，你那里有一个啦。这个比较漂亮。哦。那个。哦，这个不需要拿丢掉。冬天。GoPro 好温暖哦。来吧，各位姐姐。我先让这他妈一打龙安的吗？平安的吗？嗯。还没规定好啦。7:30以后。有这么玩？嗯，为什么？我不知道，问他们，我怎么会知道？羊肉卤人爱不？羊肉卤也好吃，但是啊，用个小来吃啊。店长，家己品牌，你有人爱不？这两块八两块，你话要买遐济啊？8两块遐，250的，几啊块？羊肉卤够人爱不？两盒250，250，几啊块？啊靠边！5个找到出三个，三姐的岁呢？阿丽，你有可乐不好打？那个，叫伊搞加来，那个天气冷有差。我们有卖螃蟹吗？怎么样的螃蟹？怎么样的螃蟹？慧珍早。慧珍，哦，我都想起来，因为慧珍的名字跟外表有点不太合。立增长，三点蟹要特别拿，有啦，但是要特别拿。这个一份大约要几只啊？什么东西？500块吗？对，大约。那不是啊。哎，五是五糖吗？五是五糖吗？啊，五鲜奶茶。五是鲜奶茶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快点。五是鲜。颜色都一样啊。不一样吗？我才要先给你准备过来。这边下。鳕鱼好便宜，那就来买喽。会鲜奶。苏木岛。茶。丢啦。它
摄氏度啊，什么？对不对？八度，没有台湾没八度啊，台湾还。微是奶茶啦。我的还是冷冻的。微啊。你住哪里呀、啊？你有台北。怎样？这里啊，乌鱼子，现在到乌鱼子的时间了吗？现在已经到乌鱼子的时间了吗？对。哦哦。我买红柿食，见大家来红柿食，无食要买啊，大家拢要食来买买啊。啊是熟的，是啊。熟的，一口乌这透过来吃啊。一口乌。这一包两两啦。一包两两。今年乌鱼子应该都贵的。都贵的，真乌。今年乌鱼子。什么物件？早之前叫来买，维护啊，都要走，我叫来买。好安尼啊。哎，叫伊即摆好来买，我走，叫来买。哦。什么物件？穿两斤两块钱的。花钱。你得买。哎呀。会吧。差不多吧。会吧。啊。对啊。这个一条多少？都出来你还都出来了。给我的。为什么？我要这是几两的？几两干存七八啦？这一包两两万了，八八，这一包八五八的。我有七只，叫可乐我等下吃吃过等。你现在呢？礼拜四我会去三百块的，三百的。对，礼拜四我去丰原。那个螃蟹是火的吗？这都是你要火的油啊，那个呼叫成龙中，你去那个到我一只叫叫呼叫成龙中耶。伊爱食个哦，伊刚点到食几啊地啊？过啉酒我食咧，食食叫叫伊起袂歹，我要食咧，我无。打头打三十四。我的，你去那个一般的观光鱼市就有了。啊，海中鱼市或是东港，我也看过很多啊。那个活的三点蟹一大堆。我弄一寸是几多？啊，抓我的。我两两三百。免讲两啦。三百，爱跟你讲讲重量。啊，你等下发喏。三百，你都无你发，你都白尔。现在我们爸不来了，我们爸来了就透过就，如果你去不吃，不请人吃对吧？啊，就安尼啊。啊，吃吃吃咯。透过来嘞，哎，吃吃吃。啊，吃不？啊，我没买。因为乌鱼子。等下，啊，是要怎么吃？我等下再给你。两包。两包。我吃过吗？因为乌鱼子的时间到了啦，所以已经乌鱼子已经到了。我个人口味啦，不会。两包250。哎，羊肉卤250。等下我甲家己做，干嘛？我恁囡仔去学英文做。学一摆啊，阿华，好不？吃哪摆？侬你只学车，你只学车。哎，你只。等买下好了。你等下学甲放耳朵啊，会过白吃。会啦。哎，着那死去啊！要烂要烂，现在碰大，啊，搁啊大只，哎，十八吧。那么我有五十两条大的吗？两条大的呀，好大。来，拜拜，得啊，拜拜，谢谢。这大也好啊。跟我一样大只的，好不好？对。我爸直接不怕带。我拢无把这细只摆起来，你看，啊，对着头。细只太小啊。那个很大，那另外一个。没东西啦，小条的。喂，拿尺来量，去买尺来量。你买尺来。
啊，中了。哎，我就是要进来啦，进来啦，拢无，哎，给几包去？两包，三包了。哎呀，你讲着啥？冲诶，冲诶，哦，玉昌诶，哦，这是假账号，假账号。我这玉昌应该是假账号，我要封锁起来。你发现？我讲爷应该假账号，我要封锁。假账号。呼叫陈龙忠。叶玉昌。我叫啥？是社会话题。社会的哦。社会。哦，我去老爸应该无遮粗鲁，伊都斯文诶，伊袂讲恁娘，讲恁娘，这是食刚好诶，我干妈上封锁，小路走，我爸留了，七八有你，六八有你，我爸啦。七八有你啦。贵嘛，七八有你啦。十八啦。哈？十八啦。卡车十八啦。卖楼拄啊头前卖七八五百呢，十八敢卖差伤济？差伊差，老多差。伊还要钱人买呢，是人偷客呢，是人偷客。第二个啦，快啊，无倒啦。十八无啦。十八，你看内底有你是台式买无，我这拢无买。好，感谢你。龙王不是在帮忙吗？还在那边蹭蹭，还在那边吐。今天这边也比较晚，人也比较晚出来。你爸讲恁娘？没恁娘。我阿公你假账号，你讲恁娘？你阿妈？你阿妈？你阿爸去死死的。你摇一花有人来无？摇一花？哎，沙沙烫烫好食啥的？无啥人袂晓做，100块了，100有人来无？100块。哎，摇一花够有人来无？100块，100了。哦，哎。哎，够人要摇一花无啦？100块啦。哇，又疯。太冷了，大家不想不玩，又疯，呜、哦，又疯。有鱼花够人来不啦？这鲤鱼花才水过人来。无恁搁要食啥？这盘帅鱼我就两个大袋，这盘拢来，这盘500了。龙王要去喝酒了，龙王要去喝酒了，我们欢送他。400，我们欢送他。三百了啦，300块啦。昨天下一场很多人吗？帅300块。第一天。这盘帅300块。我能够就啥？吓死人了！那刚刚回来第一场就那么多人。不过就啥？没就啥？不过就啥？没就啥？哇，太过会想买，这盘500了，300块了，一个人给300了，太过会。这盘太过会300了，来。李三好，哎，我就啥？麦克拉好。我准备吃物件不？我准备吃物件，我来开车哦。是吧？我嘛要回来啊。哈哈哈，我要等啊！那我毛豆，毛豆无啦，毛豆无啦，明仔日有啊，明仔日。明仔日也无时间。明仔日来东兴市找我，我伫东兴市场，你再找我。
一刀一，哎，一尾一百。中央区还是台中？无啦，唔是，是伊有分头前、后壁、边啊，看倒一间。好好好。伊。五泉路，台中清路这边呢？黄宇一尾一百。中清路这边。黄宇一百。哎，我就先讲下个，我无要食物件。小木山银行。啊，你太多啊，鞋啊，无还够花钱。抓多少？刚才没有说，我不知道。遐个遐会开一台就有啊。南投今天没卖哦。什么呀？鞋啊哟。鞋啊，鞋啊。安怎卖啊？这有啦。哎喏。贵五百哦。贵五百，阮这虾啊无冷冻的，你这海虾你也讲莫直接抛落去。好啦，你要放偌济啊？好啦好啦，我嘛是来甲你解说啊。袂好啊，都怪。嗯。嘛是来甲你解说，来甲你讲。五百块，只大水啊啦！你这海虾。